今天讲的就是作为一个创意团队，如何让这个 AI 能够辅助你在创意发想的过程中，就包含了怎么样淬炼出一句话，或者是怎么样用 AI 去做洞察挖掘，以及导入在团队的这个工作流程里面。这样子真是太有意义了，因为我觉得其实今天接触到的人蛮多，其实应该算是跟我不同行业的，所以我觉得大家问的问题也会让我去反思回来。可能可以用一些不同方式再重新回去想我们之前遇到的各种问题，所以我觉得这个交流是蛮好的。